open my eyes, I slept through the day. Slept through the day, feeling uneasy, I push it away. Cause tonight I'm gonna take you out and live the dream that we've been talking about. So we can dine and spend up all our nights. Yeah, it's so pretty. I wanna celebrate and have some fun tonight. I wanna show you all the lavish things. I'm working as a barista and I have a coffee brand. A coaster. Yeah. That's great. Yeah. That's very kind. Hope you like it. Thank you. I'll use this for my drink. Cool. There you go. Appreciate it. Yeah, have a good day. Hi, what's its name? Archie. Archie, good to see you. 店呢叫 ELM Coffee Roaster， 他们也是做烘焙咖啡豆的，跟我们一样，只不过他们有自己的咖啡店，我们没有，我们只是咖啡工厂，来喝一喝他们的咖啡。你看他们的门的前边也是有一个牌子的 ，Featured Espresso Kenya， 哇哦，肯尼亚 A 的浓缩，感觉还不错的样子 ，SL28SL34， 我记得我们有一支肯。是肯尼亚的 AA Top， 就是比它的豆粒还要再大一些，尝一下它的这个 AA 了。前面是有他们的咖啡豆，我看在吧台。Hi, good morning. So I saw the board that's a Kenya AA. Yeah, that's our featured espresso. Ah, sure. So can I get that one? For here. For here. One more latte. A latte. Yeah.The coffee latte， 它真的是一个工厂，里边还在烘咖啡豆。Thanks， 烘焙师在烘豆，这让我想起来了，有很多澳洲的咖啡店也是这样子的，一个浓缩好了。这个是肯尼亚做的浓缩，然后呢，我又单独的点了一杯拿铁，它的拿铁也是带拉花的，浓缩配一杯水就是尝一尝。真的好酸爽啊，小番茄的香味，然后整体还是就是梅果梅子的这种调性，一下子就清醒了。喝一杯这个浓缩，哇，中温的时候呢有一点点那种伯爵茶的感觉。我看他用的是 pour by 的机器，所以说它的咖啡豆其实是过于新鲜了，其实因为它是半直火半热风的烘焙机嘛，所以说要再稍微养一养，像它这个豆子应该是烘出来没多久的，很新鲜的豆子。它跟我们的纯热风的烘焙机烘出来的还不太一样，就比如我们纯热风的烘焙机烘出来的豆子，可能两三天就能喝，但是半热风的它这个机器烘的话，还是要再等一周，它喝起来的状态可能会更好一些。哇哦，它的这个中低温的这种伯爵茶的感觉还是蛮明显的。我看了一下来这边的客人呢，基本上都是以点牛奶咖啡为主，除了我还有另外一个人点了浓缩的咖啡。哇，它这边还有这个贴纸哎，这是他们这边的咖啡豆，然后你看这边是哥伦比亚，这边埃塞和肯尼亚，看一下他们的埃塞，$23，价格基本上都是$20多的样子。这是速溶咖啡啊，哦，它这个速溶咖啡也是一袋一袋的拆开。说实话，我刚到西雅图这两天真的是有点睡眠不足，因为虽然说时差倒过来了，但是呢睡觉的时间其实没有我在上海的时候睡觉的时间长，就刚才那杯浓缩就一下子就缓和过来了。这杯拿铁真的是高水准，它这个豆子就是非常典型的小番茄的香味的咖啡，然后加了这个牛奶之后，它的这种有点像是番茄牛奶的感觉，蛮特别的，真的非常高标准。说话的间隙我已经喝完了，所以说它这个豆子真的是蛮特别的一个风味的表达，我们之后也会在我们的品牌的店铺里边多加一点这种
风味特别的咖啡豆，因为真的是它喝起来就会让你心情很愉悦，非常的享受。但确实是这个咖啡豆是真的不便宜，真的不便宜，而且它的咖啡也是偏贵的。Victoria Coffee Roaster 这个店还是一个比较大的店，你看它这个店呢有两个门，我记得我之前有去过纽约的一个店，有两个门，左边一个小门，右边一个小门，这两个门意思好像就是说都可以进出吗？还是就是说这个进这个出，还是这个进这个出？我觉得他们这两个门设计的还是有点意思的。前面呢有一个小牌子，那星巴克的工坊店你看就在那个角落，我站在这个地方就能看到，很近很近。我本来是要去这个店的，结果就是我看到了这边有一个什么 coffee roaster 之后，我就直接就走过来了。所以就是我的直觉就是说，哎，这家店应该不错。如果要是你们来西雅图的工坊店的话呢，我觉得这个店是一定不能错过的，一定要来这个店。这个店呢我感觉应该也是老的仓库什么之类改装的，你看前面的这两个这个柱子，这种柱子就是比较的工业风一些。走了，带你们进来整个空间。这边是这个吧台，这边呢有一些咖啡豆，他们用这个 Snesso 的机器和三台磨豆机。然后那边那个区域还蛮好的，是一个天窗，菜单也是在墙上。这个地方咖啡豆还是挺多的，你看这边是 Brazil，然后这边有肯尼亚，然后这边是危地马拉的、哥伦比亚的。这个地方就放了一些报纸啊，还有一些宣传页之类的，有点像是那种社区功能的这个台面。我点了一个他们的冷萃的咖啡，整个咖啡喝起来我觉得还是很干净，就是果酸的感觉。我看这边基本上算是一个比较大的这种办公的空间吧，很多人就是在这边放一台电脑，在这边边喝咖啡边办公。这咖啡树长得还是挺高的，大概有个两三米了，一看就知道是一棵比较老的咖啡树。那个我从 Victoria 这家精品店出来了之后呢，再来这个烘焙工坊坐一下了。就是进来了之后呢，也是前边会是一个周边的区域，你可以买一些周边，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几个吧台。这个地方呢是有一个烘焙的区域，烘焙机的后边呢是一个圆形的储豆仓，下边还有一个是做手冲咖啡的区域吧，应该是。然后这边还有一台烘焙机，就像它一个下边这个是大一点的，上边的那个呢是稍微小一点的。这个地方呢它做了一个下沉，是可以走下来的。这个机器呢就正在烘豆子，哇，出来了，给你们看一下。出炉的时候呢，烘焙师拉了一下那个绳子，铁链子，他拉了一下，他这个是纯手动的，你看他又拉回去了。那他们这个工坊店呢是有这个 espresso martini 的，它是一个套餐的组合，三小杯，我看点这个的人还是蛮多的。威士忌桶发酵的这个危地马拉的咖啡，这边也是有一个卖咖啡豆的区域，有一个磨豆机，应该是也可以磨好的，是做手冲咖啡的吧台。哦、oh, ，thanks。Yeah, thank you. So what coffee is it? This one is our Guatemala coffee. A Guatemala. Yeah. Oh, cool. Thank you. It's a really nice coffee. It has some really sweet chocolate, some I think cinnamon as well. Yeah. Really... There's a little bit of nerds and a mint. Oh, thank you.咖啡师给我们尝了一下他的危地马拉的豆子，他都送咖啡喝了，我不点一个也不好意思啊，是不是？小哥正在调酒，点个这个披萨吃了。OK. Yeah. For here to go. For here. Can I get a name for your order?
Jin, J-I-N. Thank you. Yeah. Awesome. Thank you. There you go. Thank you. And then I'll call your name in just a moment. Thank you so much. Oh, thank you.就坐这里了，我再去点一个咖啡吧。So if you're looking for just a black coffee, these are our options right here. Yeah. My favorites right now are the Guatemala. I can do it as espresso, pour over, or we normally use our cold press here, which are very similar like a French press. Okay. Yeah, let me try this one. The Guatemala. Yeah, sure. What size do you want? I have a 16, 12, and 8. I think it's this one. And pour over. Yeah.点了一个威力马拉的手冲 Jin, yes, thank you 它这个有点满，我先喝一下其实来这个星巴克的Roastery 就是为了算是打个卡吧因为像星巴克 Roastery 全世界本来也就不多嘛对吧我去过的也就只有上海的还有米兰的所以说全世界的第一家星巴克也在西雅图全世界的第一家星巴克的 Roastery 也在西雅图所以这也是一个必来的店铺这种感觉其实就像是星巴克打造的一个在西雅图的一个旅游景点他们本地人也有很多我刚才在点单的时候有一个小哥在跟我搭话就是闲聊之余我问他是哪里的他说他是西雅图本地人我说那你是第一次来吗他说不是我来过好多次了他就是约了朋友在这边来吃一吃他的披萨吧点了一个刚才那个咖啡师让我尝试喝的威力马拉他给我尝了一下子之后呢我觉得挺好喝的所以说我就点了一杯哇吃到了云南的米线这个在西雅图吃到第一顿中餐吧云南的过桥米线我点了一个这个酸汤肥牛的味道还是挺好吃的好小伙伴我现在呢到了西雅图的唐人街看我后边这个门的正门口我来这边最主要是来这边吃了一个米线这米线很好吃啊是挺正宗的云南米线我还是挺推荐这家店的大家来唐人街吃个中餐唐人街这边有一家我非常想来的咖啡店 Hold Famous 后边是唐人街的大门这边呢是唐人街的车站它这个店呢就在车站的对面感觉这是一个比较大的店Panda latte. What is that? Okay. 有点青黄色的这种感觉，它做的还是有点满的，就是斑斓拿铁。这个喝起来呢还是有点甜的，所以说我觉得它这个就是加了斑斓的糖浆，冷萃，中度烘焙的咖啡豆吧，喝起来比较醇厚。甜度还是比较高的冷萃的咖啡我觉得做的真的是蛮在线的然后这两杯咖啡呢一共是花了13.2美金就是这两杯一共是95块钱哇、哦、大家伙们我这两杯咖啡都快喝完了但是我真的还是很困就是来了之后这两天的睡眠真的很少所以说就很困所以说今天的这家探店呢稍微有一点点的不在状态很多想要说的表达的也没有那么的到位因为脑子其实有一点点的转不动我刚才就在这个桌子上就稍微趴着趴了一会儿我感觉我都快睡着了都啊如果让我睡一会儿吧